我是恋爱游戏的路人 NPC， 每天都在围观玩家花式攻略校草。可是今天我突然被隔壁的恐怖游戏当成玩家给选中了。欢迎来到 S 级副本轻森高校。开局遇上存活率仅 0.01% 的副本，弹幕纷纷为我点根蜡。副本 BOSS 却在见到我的一刹那，把头迅速安上，若无其事地挡住脚边的尸体。宝贝，你怎么在这里？来，老公带你去睡觉。女孩熬夜不好。弹幕都炸了。现在恐怖副本都沾亲带故的了吗？大 boss 的落跑小娇妻，我也想知道我的亲男友和同学们怎么都背着我来当恐怖游戏诡异的。欢迎进入轻森高校副本，玩家在该副本存活3天即为通关。初始玩家60人，现存活60人。祝各位玩家游戏愉快。我听到耳边的系统音，一脸迷茫。我不是恋爱游戏的 NPC 吗？怎么变成恐怖游戏的玩家了？每天都主线任务就是围观玩家花式攻略校草们，和其他同学堵在校门口见证贫困女主碰瓷校草。首先我不叫魏，我叫齐小草。有钱了不起啊，你们这群社会的蛀虫。然后他就会扶起自己的破自行车，颤颤巍巍地骑走，留下一脸气愤的校草和凹下去1块的豪车。我就会和闺蜜窃窃私语，那个女人居然敢这样对待 X 王子。说真的，她真的不是心虚才跑那么快点吗？现在眼前这座阴森校园矗立在荒地上，周边都是一望无际的白雾，天空上的血月拨开云雾，逐渐显露出来。一个看上去像社会精英的男人破口大骂，这是什么节目？没有经过我的同意就把我弄到这里，我要告你们。旁边的黄毛小混混狠狠踢了学校的大门，什么破地方，我才不信什么恐怖游戏。然后他骂骂咧咧地往迷雾里走，别去雾里。话音刚落，那人尖叫一声，化成血雾消失在众人眼前。精英男瞬间被吓得瘫软在地。刚刚说话的一男一女走了出来，开始向众人解释恐怖游戏。他们自称老玩家，名叫王哥和刘姐，已经通过4个副本了。只有通过10个副本才能回到现实世界。胆小的玩家直接就被吓哭了，众人面色不一。眼前无数弹幕冒出来嘲笑这些新人，他们真倒霉，居然开局就抽到存活率仅 0.01% 的 S 级副本。完蛋，这局看来只有2个老玩家，看来又是团灭局。听说这个副本的 BOSS 老好看了，就是脾气不太好。反正都要死，我宁愿死在他手上。那个女玩家怎么回事？这么震惊，难道是哪个大佬开小号了？我淡定地看着眼前大大的招牌轻森高校和熟悉的场景。恐怖游戏咋还把我这个恋爱游戏路人 NPC 抓来当劳动力了？每天上学的地方怎么还变成了恐怖副本了？门口的门卫处探出来个头，准确来说是用手把他血淋淋的头伸出来。旁边的女学生吓得大叫一声，被他瞪了一眼。他诡异地对玩家们笑，半拉脑子露在外边，表面爬满了蛆虫。今天也来了这么多转学生啊！还有30秒就迟到了，现在的学生哦。刘姐脸色一变，不好，快走！再不走就进不去了。学校的大铁门以肉眼可见的速度关上，周围的雾气朝我们逼近，大家吓得推搡在一起，争先恐后的想要挤进学校。我一早就踏入了校门，像往常那样开心的向门卫打招呼：“王爷爷，晚上好啊！难怪你天天喊头痛，半拉脑袋的都没了，可不得痛吗？”王爷爷浑浊的眼睛转了一下，震惊地看向我，他连忙把头安上，一脸慈祥地朝我笑：“青青啊，这么晚了还来学校啊？我刚刚在变魔术，厉害吧？”他努力想让我相信刚才都是假象。我嘿嘿一笑，挥了挥手，我早就知道了，你们兼职居然不带我。他若有所思，然后迅速把门给关上了。弹幕马不停歇地滚动起来。不是，这些人还敢笑着朝门卫打招呼，门卫大爷那张脸玩看了都要做噩梦，他胆真大。怎么回事？关系户啊？他们怎么认识的？这个女玩家什么来头？有没有人在其他副本见过她呀？短短30秒时间，只有跑得快的玩家先进来了，其他人都堵在门口不让步。其中一个面相刻薄的老太太眼见自己跑不进来，就死命拉着一个年轻小伙的手，让他拉自己一把。时间到了，挤在门口的人被铁门砸成肉泥，没进来的人都被雾气吞噬化成血雾。50个人瞬间没了一半。幸存的玩家瘫软在地上大喘气，没有人有功夫注意到我和保安的小动作。还没等大家回过神，一个身着职业装的女人走过来：“你们都是转学生吧？怎么就这么点人？”居然是我的班主任。她总是温温柔柔地给我辅导功课，然后苦口婆心地劝我努力读书。毕竟在这个3岁能背诗，5岁就能当黑客的世界，我过于普通了。现在她表情僵硬，嘴角咧到耳后根，一口锐利的鲨鱼牙沾着不知名的血肉。走吧，我带你们去教室。别落下了，否则我不保证哪个学生看错了，把你们当成小点心。她扫视一圈，目光落在我身上，瞳孔地震。我悄悄地挥了挥手，朝她傻笑。班主任立马把嘴合上，露出心虚的微笑。他转过身带路，动作怎么看怎么僵硬。学校有10个班级，玩家们被随机分配。我的班级包括我在内，就3个玩家，一个看上去柔弱的小白花和之前那个精英男。
小白花磨磨蹭蹭，就是不想进教室，金英男一把就把他推进去了。教室里的同学们齐刷刷地看过来，像没有感情的木偶。他们奇形怪状、面无表情地鼓掌。讲台上的老师裂开猩红的嘴，有些兴奋。又来新同学啦，找位置坐下吧，不要坐到不该坐的位置哦。小白花吓得哭起来，她泪眼婆娑地想要走到一个看上去比较正常的女生身边坐下，结果金英男抢先一步坐下。小白花都要气哭了，你这人怎么这样啊？金英男一脸得意，位置谁先抢到就是谁的，你再找一个呗。他打量四周，想要坐到那个没有人坐的双人桌，周围的同学蠢蠢欲动，结果弹幕齐刷刷地，危险，那里不能坐，是 boss 的专属座位啊。小白花像是感觉到危险，越过那2个空位，坐到另一个男生旁边。我踏入教室，对眼前熟悉的同学和老师笑了笑，然后直奔自己原来的座位，就是那个被同学们围在中间的2个空位。弹幕飞也似的冒出来，这新人胆子怎么那么大呀？没见到这位置是被众星捧月的围着吗？他完蛋了，居然敢坐 boss 的专属座位，为他点根蜡，开局即死。就算他是关系户，也救不了他，谁不知道这个副本的 boss 六亲不认。我坐在自己的位置上，无辜地看着周围的同学，什么事都没有发生。旁边的女同学还好心地给我递过来课本，我对她灿烂一笑。小静是我最要好的闺蜜，她缓缓扯出一抹僵硬的笑，透过张开嘴，我能看到她空荡荡的脑子。难怪同为恋爱 NPC， 她连我都考不过，原来是没脑子啊。文小静像是看穿我在想什么，给我个大大的白眼。她怎么知道诡异叫小静？笨，书上不是写了吗？不过这个新人居然收获了诡异的好感，这是什么好运体质啊？不是吧，这关系户这么硬的吗？这都没死。不过等 boss 回来看见旁边坐人了，绝对会杀了他。之前的玩家只要是坐了那个位置，都会被周围的同学分食了。他居然一点事都没有，不会用了什么特殊道具吧？同学们都震惊地看着本不应该出现在这的我，惊得下巴都掉下来了，各种意义上的掉下来。老师在讲台上轻咳一声，把大家的注意力都拉回去。很高兴认识新同学，既然这样，我们来摸个底吧。做不出来的同学要接受惩罚哦。他随手一指，就把那个精英男叫起来了。请问我国第1部长篇叙事诗是什么？他冷汗直流，看到穿着校服的我，仿佛见到了救星。他踢了一脚我的椅子，小声地说话：“快帮帮我，你肯定才学过吧？”他可就问错人了。虽然我是高中生，但是作为恋爱游戏，你见过哪个高中是好好学习的吗？他用各种小动作戳我，见我没有想帮他的意思，气急败坏地骂了出来：“臭婊子，这你都不会吗？”周围的同学的目光像利刃一样刺向他，他的同桌也狠狠地抽了他的大嘴巴子，牙都崩掉了好几颗。老师也收起笑容，伸长手把精英男碰我的那只手扯断。上课不认真，这么简单的题都不会。然后他不管捂着伤口哀嚎的男人，转头看向小白花：“你来回答这个问题。”他眼泪汪汪，大脑急速运转，试探性的开口：“孔雀东南飞。”老师满意地点点头，然后看我，准备把我叫起来回答问题。到我了，我默默地拉起课表挡住脸。我的亲亲老师啊，你还不了解我吗？我上课不都在开小差吗？老师轻轻地拍了我的肩膀，满脸笑意。静夜思的作者是谁？我长吁一口气，刚想回答，周围的同学们默默递过来一张纸条。李白。我就算再不靠谱，也知道这么简单的问题，好吧？我咬牙切齿地吐出那2字，老师一脸欣慰地让我坐下了。精英男怨恨的眼神都要把我刺穿了，小白花也悄悄看过来。长得好看了不起啊，怎么感觉诡异都在宠他？投诉，恐怖游戏不公平，凭什么他的题这么简单？楼上向谁投诉啊？1节课结束，玩家又少了一大半，存活玩家25人。我闺蜜文小静朝我打了个手势，眨眨眼。我们跑到厕所见面。你怎么在这里？你都知道啦？我看到你的时候吓得眼珠子都要掉出来了。你来这，你老公知道不？没被我们吓到吧？惨了，吓得都说不出话了。boss 知道了不得，杀了我。我堵住他巴巴没完的小嘴，还是熟悉的闺蜜。我默默把她掉下来的眼珠子给塞回去，看着她不是很聪明的眼神，解释了一下我现在被恐怖游戏抓来当玩家的状况。我们不是恋爱游戏 NPC， 你们怎么还兼职啊？居然不叫我！小静撇嘴，你说反了，我是恐怖游戏诡异，去恋爱游戏兼职才对。还不是你男人压榨我们，要不是……随后他卡壳了，眼球又弹了出来，声音大的都要把房顶给掀翻了。你知道自己是恋爱游戏 NPC 了？不是，你咋知道的？我寻思我们演得不错呀。我点点头，很难吗？谁家高中只上10分钟的课，剩下40分钟用来围观玩家攻略校草啊？天天都有陌生的转校生出现，还自称玩家。最重要的是，每个人头上明晃晃的身份标识，想忽视也难啊。文小静脑袋瓜有点转不过来，干脆就不想了。肯定是系统出 bug 了，再怎么样你也是我们这边的呀，怎么成为玩家了？我们先去找 boss 纠正回来。我们刚出厕所，就看见一个美人随手掏出玩家的心。
血溅到她的脸上，显得格外妖异，身后扭动的触手彰显不可名状的恐怖。她嫌恶地擦了擦手上的血，把自己的头摘下来仔细打理。我愣在原地，直到那个头转向我。刚刚直播怎么被屏蔽了？他和那女鬼进厕所就不播了，我还以为他死了。惨了，这回他真的死定了。这个副本的 BOSS 最讨厌玩家了，被他见到的玩家没有一个活下来的。点蜡，安息吧。我眼神复杂地看着眼前的一幕，男人手忙脚乱地把头安上，若无其事地把脚边的尸体踢得远远的。宝贝，你怎么在这里？来，老公带你去睡觉。女孩熬夜不好，弹幕都炸了。感情这才是关系户最硬的关系啊！大 boss 的落跑小娇妻，我抵住满身鲜血的傅晨玉，不让他靠近。他眼睛通红，委屈巴巴地蹲在我身前，用干净的那只手扯了扯我的衣角。宝宝，如果我说我们在变魔术，你信吗？我捏着她漂亮的小脸，故作凶狠地说：“你居然敢骗我！我要和你分手1天。”傅晨玉急了，他看上去都快碎了。别不要我，都怪这恐怖游戏要我加班，我才来不及回去陪宝宝。我不是故意瞒着你的，我不是怕你害怕吗？你看恐怖片的时候，老是吓得吱哇乱叫。我老脸一红，这不是找理由投怀送抱吗？那么劣质的特效，谁会害怕呀？傅晨玉是恋爱游戏的一个 bug， 是凭空冒出来的学生，头顶上的身份标识是一串问号。自从他出现以后，身边的同学越来越鲜活。最大的破绽是他长相比校草还要优越，没道理不能成为攻略对象。我是觉醒的路人 NPC， 还是个大颜控，自然被他迷得不要不要的。日常除了围观剧情，就是在和他谈恋爱。现在告诉我他居然是隔壁恐怖游戏的大 boss， 之前是系统漏洞才调到我们这边的。他把系统痛骂一顿，然后一把把我抱住。傅晨玉蹭了蹭我的脖子，身后的触手讨好的扭动。该死的系统，居然把我老婆拉来当玩家。老婆，我不是故意瞒着你的。系统的声音突然出现，先前冰冷的机械音现在居然变得有些谄媚。亲爱的苏瑶清玩家，由于系统的失误拉错人了，现在予以赔偿，以更正身份和任务。我看着我的玩家面板从黑色变得粉嫩，玩家身份也更改为恋爱攻略者。主线任务：攻略傅晨玉，攻略进度100%。傅晨玉讨好的冲我笑了笑，搞得我春心荡漾。那些弹幕如影随形，这个玩家有点东西 ，BOSS 居然没杀死他，难道这就是一见钟情？不得不说 BOSS 真的帅得人神共愤，明星都没有一个比得上他的。我记得之前有女玩家占着自己魅惑技能满级，想要勾引 BOSS， 然后就被活剥了皮。系统把我们的对话屏蔽了，只能看见本来该死的我好好的站在原地，还被 BOSS 揽在怀里亲。我拒绝了傅晨玉要跟着我回宿舍的请求，我还没玩够呢。玩家们2人一宿舍，和我一起的那人居然是小白花。小白花名叫白小小，她柔柔弱弱的样子总能激起他人的保护欲。白小小见到我回来了，微笑的朝我示意：“你也是新手吗？运气真好。”居然问你那么简单的问题，你是拿到幸运道具了吗？副本开局每个人都会拿到一个道具，可是我没有可能是 bug， 只能看到别人看不见的弹幕，其他什么都没拿到。他不知道，只是一脸羡慕的继续说：“我也是新人，我们互帮互助吧。我的道具是让我跑得快，你呢？”我直截了当的说没有。白小小明显不相信，但是也没有继续追问。本晚为寂静夜，请不要发出任何声响，声音会引来诡异，请迅速逃离房间，跑到宿管处。系统播报刚结束，隔壁房间传来一阵铃声，有人的手机闹钟没关，隔壁的门重重的被摔开，一阵急促的脚步声越跑越远。不过好像其中一个被诡异抓住了，一声凄厉的尖叫声后就没了动静，然后紧接着就是咯吱咯吱嚼骨头的声音。白小小躲在角落瑟瑟发抖，她紧紧捂住自己的嘴，生怕发出一点声音。可是意外还是发生了，她抖动的身体把桌子上的玻璃杯给摇下来了。安静的夜晚中，玻璃破碎的声音显得格外的清脆。一个漆黑的身影直接从阳台要爬进来，他凌乱的发丝下藏着一张血盆大口，嘴里还在嚼着上一位受害者的手臂。白小小尖叫一声，我刚把他扶起来，就被他狠狠推向诡异，然后他头也不回地夺门而出，甚至最后还把门甩上。我和诡异面面相觑，慢悠悠地举起手打了个招呼：“嘿，小静，又见面了。”文小静恶狠狠地咬碎手臂，猩红的眼睛紧紧盯着房门。那女人居然敢推你，她死定了！青青，以后不要那么好骗，居然还拉她！我摸摸鼻子，谁能想到表面无害的小白花会被刺我？我要是真玩家，肯定得被她害死。白小小那边已经快跑到宿管那里了，她嘲笑地回头看了下我的方向，真蠢，这可是恐怖游戏，无用的善心只会害死自己。看来之前在教室只是幸运了一点而已，我当是什么扮猪吃老虎的大佬呢？在她看不见的地方，弹幕默默地刷过。白小小这女人可真狠啊，这是被她坑的第几个玩家了？过了4个游戏副本了，还在装萌新，就是拉新人当垫背。白小小在现实世界被刺闺蜜的事情，你们不知道吗？她男友想要杀她，闺蜜替她挡刀。
结果她还把人关在门外，最后闺蜜碎成一块一块的，死无全尸。白小小眼见着就要到达光亮处，她高兴地加快步伐，突然就被一只手刺穿胸膛。那只手抓住还在跳动的心脏，可惜地叹口气：“你的心脏居然是红的呀，我还以为是黑的呢。”白小小充满恐惧地瞪大双眼，眼里闪过一丝悔恨、懊恼。一个全身是血的女生站在她面前，女生一歪头，身体上的肉就酷酷往下掉，是那个被白小小害死的闺蜜。我对此毫不知情，高兴地和文小静聊个通宵。第二天，幸存的玩家陆陆续续从房里出来，他们面容憔悴，一晚上都没睡。白小小居然死了，那个新人还活着，可不是吗？被 BOSS 青睐的玩家怎么可能死？傅晨玉穿着白衬衫来接我，我再次感慨我的眼光真不错，高兴地扑过去啃了一口。系统播报声再次响起，请玩家前往食堂用餐，注意不要违反食堂的规定。我的系统也出现新任务，请陪伴男友在食堂享受美食。傅晨玉牵着我的手慢慢走在校园里，不再陪着攻略者过剧情，还真有点不适应。平常玩家在食堂总会笨手笨脚的把食物撒在校草身上，然后上演一出没钱还只能当女仆的好戏。我最喜欢在大家都围过去看热闹的时候抢先排队，抢走我喜欢的食物。玩家们堵在档口，一脸菜色。窗口里不再是红烧猪蹄、鱼香肉丝、回锅肉，取而代之的是麻辣人脑、剁椒眼珠、泡椒人手。但是系统提示必须要在食堂用餐，王哥和刘姐身先士卒地打一份小青菜和白米饭。食堂大妈用勺子掂了一根在碗里，来点人脑怎么样？小孩子家吃这么少可不行。刘姐白着脸拒绝了，却没有发现周围的同学都看了过来。其他玩家也有样学样，只要了青菜和米饭。我拉着傅晨玉冲到档口，看着这些奇形怪状的菜，我流着口水，眼巴巴地看着食堂大妈张婶，只有这些吗？每次打饭，张婶都会偷偷给我加一堆肉，还会给我加餐。张婶早就知道我到这里的事了，她从后厨拿来2盒满满的饭菜递给我们。青青啊，多吃点，不够婶子，这里还有。玩家们一脸震惊地看着我手里冒尖的饭菜，我警惕着护住自己的份。一个高大的壮汉拿着自己的饭走过来，他眼神贪婪，伸手就想把我的盒饭抢过去。喂，女孩子吃那么多可嫁不出去，我就好心帮你解决掉好了。大家都吃青菜，就你这么丰富，分一点出来给大家怎么样？傅晨玉抓住他的手往后一拧，杀猪般的惨叫冲上云霄。壮汉手里的餐盘摔落，米饭散乱一地，不准浪费粮食。张婶闪现到他面前，然后不顾壮汉的挣扎，就把人拉到后厨。没多久，档口处又加了一道红烧肉。王哥脸色难看，眼神复杂地看着我。其他玩家也忍不住开始呕吐，但是又怕浪费食物，硬生生地吞下去。他们怎么有胆子在 BOSS 面前抢他女人的东西的？我没见过这么无脑的玩家，眼见着诡异特殊对待了，还敢上手抢食，生怕自己死晚了是吧？玩家那边有个女生吃完就呆愣愣地盯着傅晨玉，眼神游离，不知道在想什么，脸涨得通红，还情不自禁地笑出声。傅晨玉一把扭过我看热闹的头，凑过来用嘴捡走我嘴角的饭粒。他用温柔的眼神看着我，握着我没拿筷子的手把玩。这个副本结束后，我带你去游乐园玩好不好？我作为 NPC， 大多数时间都待在校园，很少有机会能解锁新场景的。我兴奋地吧唧一口，呼了他一嘴油。玩家那边的那个女生仿佛下定了什么决心，她朝我们走过来。你好，我叫林子悠，我们可以认识一下吗？虽然是对着我说着，但是眼神却落在傅晨玉脸上。他把发丝挽在耳后，露出精致的侧颜。我满口食物，鼓着腮帮子说不出话。林子悠眼里带着一丝轻蔑，然后对傅晨玉娇嗔：帅哥，你女朋友吃东西怎么这么粗鲁啊？可以带我一起吗？我还是个新手，什么也不懂。我冷笑一声，居然和我抢男朋友。作为恋爱游戏的 NPC， 我见多了攻略者的茶言茶语，还是第一次有人舞到我面前。傅晨玉淡淡开口，不是女朋友。我眼睛一下瞪得老大，罪恶的小手伸到他的腰上，准备狠狠一拧。林子悠听到这话，双眼放光，还没开口就被打断了。他抓起我作乱的手，轻轻一吻，眼里充满爱意。是老婆才对。林子悠不甘心地跺脚，但是又不好说什么。他低下头，露出白皙的脖颈，娇羞地说：大佬，只要你带我通关，我什么都依你。林子悠是个美艳的女人，可以说是校花级别的颜值，我看了都心痒痒。可是现在居然想抢我亲亲男友，再好看也不行。我拿傅晨玉的衣角擦了下嘴，然后迅雷不及掩耳之势地甩给林子悠一耳光。他捂着脸不敢置信，手指着我尖叫：你居然敢打我！现在都进恐怖世界了，大佬要多少个女人有多少个女人，你怎么这么善妒啊？你以为你是谁啊？林子悠还想扑到傅晨玉怀里，眼泪像串珠似的滚落。傅晨玉直接把人踢飞出去，他重重地落在其他同学的桌子上。最后他用自己的道具替身玩偶才脱身。林子悠的样子恨不得把我撕碎了。考试即将开始，要做个好学生，不及格的学生将被抹杀。
系统播报又结束了，玩家们一脸愁容，毕竟他们高中毕业都不知道多少年了。傅晨玉不仅仅是单单这一个副本的 BOSS， 他还要在其他副本兼职。我心疼地抱住他，痛骂黑心的恐怖游戏压榨员工。他柔弱地靠在我的胸脯，委屈地点头。我和他刚回到教室，之前那个断手的精英男堵在我面前，威胁道：等下的考试，你把卷子偷偷给我看。上节课要不是我先回答了那么难的问题，你怎么会有那么简单的题？他还上下打量了下揽住我的傅晨玉，嘲讽道：一个小白脸怎么保护你？等下你也把答案给我看看，我说不定大发慈悲也顺便保护你。傅晨玉眼睛泛一抹红光，身后的触手蠢蠢欲动。精英男色眯眯地盯着我，还想要动手动脚。看在你漂亮的份上，等下你给我看答案，我就勉强让你当我的女人。我可拿到一个有用的道具，只要你跟了我，我到时候保证让你通关。他怎么敢的？ BOSS 的女人也敢动？好大的口气，他到底明白不明白好学生的含义呀？还想作弊？他死定了！傅晨玉已经要控制不住了，旁边的同学也都死死盯着男人，像在看死人。我淡定地拉住他的手，捏捏手安抚，嘴角拉出意味不明的笑。好啊，那我们互帮互助。精英男满意的点点头。考试开始了。很好，一题不会。我淡定地在卷子上画画，反正我的任务又没有这条。傅晨玉痴痴地看着我，看着我的画羞红了耳朵。精英男看着眼前的试卷，憋得满脸通红。他看见我没停过笔，着急地晃动桌子，想要引起我的注意。老师这个时候露出似笑非笑的表情，轻飘飘地看了眼男人。我先出去一下，好孩子都要自觉哦。老师走后，许多同学开始交头接耳，甚至互换试卷。精英男见到大家都在作弊，狠狠地松了口气，然后直接站了起来，把我的卷子一把拽走了。我卷子上画的 Q 版傅晨玉好像在嘲笑男人，把他气得头都冒烟了。考试你居然在画画，你想死我还不想呢。他也不打算看傅晨玉的卷子，因为刚刚他根本没动笔。傅晨玉气的脸都裂开了，打算不顾规则就要杀了男人。我拉拉他的衣角，摇摇头，何必违反规则呢？毕竟他马上就要死了呀。文小静和其他几个和我要好的女生见到他这样对我，恨不得冲上来把他吃了。精英男黑着脸坐了回去，把卷子揉成一团扔还给我。他试探性的探头偷瞄别人的卷子，没有人阻止。然后男人一发不可收拾，直接去每位同学那边抄答案。考试结束后，老师慢悠悠的回来了。精英男得意的瞥了我一眼，把写的满满的卷子交了上去。等到出成绩的时候，他信心满满。陆甲0分，苏瑶清和傅晨玉满分。老师嘴角笑的都要咧到耳后根了，张开大嘴就准备享受自己的美食。陆甲不可置信，他用剩下的那只手指着我们，不可能，我都写满了，你们肯定把我和他的改错了。他们一个字没写，怎么可能满分？老师的笑容瞬间就收起来了，他拿出写着陆甲的试卷。你是说我连空白卷都能改错吗？那张空白试卷写着陆甲的名字。他苍白的脸不敢相信，直接冲到讲台桌上，拿起那张写的满满的卷子。这张才是我的。可那张卷子的名字写的是张星河，看到这个名字的陆甲吓得轻声尖叫。最后呆滞的陆甲被周围的同学你一口我一口的吃掉了，哀嚎惨叫持续到下课还没停止。陆甲不就是那个陆氏集团的公子哥吗？听说他高考的时候换了别人的成绩，然后上了大学。那人好像就叫张星河吧，10年后才知道真相，最后自杀了吧。一场考试结束，剩的人就更少了，有的用道具才通过这关，有的纯粹拼实力。恭喜玩家通过考试，校园躲猫猫即将开始，请在最后一页藏好，千万不要被诡异抓住哦。祝大家游戏愉快。原本熙熙攘攘的校园瞬间空无一人，寂静的可怕。玩家们已经精疲力尽，听到是最后一页，勉强打起精神。只要能熬完最后一页，就能通关 S 级副本。我撺掇傅晨玉去完成工作，我自己一个人去找点乐子。因为这个副本没有诡异会对我动手，他一步3回头，恋恋不舍地去工作了。请各位玩家找位置藏好，诡异将在10分钟后开始寻找。刘姐带着几位玩家跑向宿舍楼，他们打算藏在宿舍里。先前没死的林子优站在我面前阴阳怪气，你那大佬老公呢？居然在考试那关就死了，你现在没人保护，看我怎么整你。他柔弱无骨地依偎在王哥怀里，王哥淫笑着掐了把他的胸，色眯眯地打量我。我当什么睾丸呢？结果连第2天都过不了。小美人，跟着哥哥我，保证让你平安通过这个副本。我翻了个大白眼，有没有可能我本来就是这个副本的人？王哥听着倒计时丝毫不慌，他不紧不慢地跟着我。王志他抽到 S 级道具隐身药水，当然不慌了。这个道具只要不是 S 加诡异，没有诡异可以看到它。药水失效只有3小时，也足够挺过第3页了。你们是不是忘了大 boss 了？他早就是超 SSS 级诡异。系统冰冷的机械音播报，游戏开始。校园里各式各样的诡异开始游荡。文小静提溜着自己的脑袋向我跑过来，还不停地招手。在外人看来，就是诡异张牙舞爪的要吃人。
而我被吓呆在原地。林子悠等着看我的好戏，我动了动腿。王志开口：“你现在答应还来得及，要是他再跑近点，你就死定了。”林子悠有些嫉妒地看着我，见我没有丝毫在意，在文小静接近的一瞬间，猛地把我推向小静。林子悠恶意满满的开口：“我看你这次怎么脱身，居然敢扇我耳光！”他们以为我肯定会被诡异撕个粉碎，没想到我被文小静稳稳接住了。文小静好像真的看不见两人，她好笑地打趣道：“虽然我知道我很美，你也不用这么着急地扑过来吧。”王志看着我和诡异居然聊起来了，浑身冰凉，转身想要跑走。我没有给他们机会，指着他的方向：“你看不见那里有2个人吗？”文小静顺着我手指的方向，迷茫地摇头。林子悠这回放下心了，他拉住王志：“怕什么？那诡异根本看不见咱们，我们现在想对他干什么就干什么。”王志突然反应过来，又开始嘚瑟：“对哦，诡异根本看不见我们，只要他找不到我们就不能杀我们。现在小美人，你最好乖乖从了我，就算你认识诡异，他们现在也救不了你。”王志打算让林子悠把我按住，他嚣张地跑到文小静面前挑衅：“是什么给他们我手无缚鸡之力的错觉？我松松骨头。”文小静目瞪口呆地看着我做空气。王志和林子悠2个加起来都不是我的对手，我把人打得像个猪头。他疼得满地打滚，他眼里带着恐惧，想要逃跑。林子悠低垂着头，看不清神色。我炫耀地把王志拎到小静面前：“这个玩家给你了，他还想动手动脚。”小静听了，恶狠狠地看着眼前的空气，虽然看不见，但是能碰到。王志吓得尿裤子了，看着小静的血盆大口，他连忙求饶：“不要啊！”林子悠趁我不注意，不知道从哪里掏出来一把刀，他狰狞地朝我扑过来，锋利的刀就要刺呀！我吓得紧闭双眼，功夫再高也怕菜刀啊！疼痛没有袭来，再次睁眼。林子悠被傅晨玉捏碎脑袋，他还保持那个举刀的动作，我腿都在发软，还不等我扑到他怀里，他瘪嘴，眼眶都红了，像只小狗蹭着我的脖颈。青青，你吓死我了！我以后非得把你拴在裤腰带上才放心。我自己还没缓过来呢，就要哄亲亲男友，迷迷糊糊的居然答应了不少丧权辱国的条约。游戏结束，恭喜剩余玩家通关。校园躲猫猫结束后，居然没有任何人存活。本来刘姐带领的小团队是有可能获胜的，但是一位玩家没跟上队伍，被诡异盯上后，刘姐果断地把人推出队伍。那名玩家也是个记仇的，即使身体被啃食了一半，都要带着诡异跑到队伍躲藏的宿舍。全军覆没。我现在也变成了双重身份，白天继续在恋爱游戏中充当路人 NPC， 顺便和傅晨玉秀恩爱。晚上我就假装恐怖游戏玩家混入其中，帮助诡异完成 KPI。然后有一天，恐怖游戏的系统机械音再次出现，恭喜你被选中成为规则怪谈的玩家。第一个副本月亮游乐场。我一脸懵逼的被传送到游乐园，我怎么又被抓来充人头了？